我应该阻止他才对。马里苟斯，不要再抵抗了，醒醒吧，让自己解脱。不，我不能放弃。马里苟斯，真的是你吗？亲爱的，发生什么事？我应该知道答案了。我懂了，亲爱的卡雷苟斯，蓝龙军团的守护巨龙。我记得你。抱歉，卡雷苟斯，我不该把重担丢给你。你留下的不是重担，而是光荣的传承。我和我们的军团会让它流传下去。看来他们有好好继承传统。当然，我们一起去。孩子，你的成就非凡。我的工作已经完成了。卡雷苟斯，谢谢你，好好带领他们。女士，谢谢你，感谢你的协助。我好了。祖父。哎呀，亲爱的，别哭。我的人生很圆满，应该我感到高兴才对。苍翼飞龙现在就由你带领了。你不能走，我还没准备好。世事难料啊，我的小星星，把我教你的牢记在心，我就会永远在你身边。